天气也下着雨，不知道今天的人会不会多，但是它限流是2000人，那么我们会不会排在这2000人之外还是之内呢？我们到了门口才知道。路边有明显的提示牌，距离 COSTCO 有多少米？COSTCO 选在这个地址的话，就从这个交通状况来看，其实还是不是很合理。因为这边的车流量也比较大，周边的一些单位、一些公司也特别多，所以。对交通来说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压力，这是一件让人不可思议的事情，为什么会选择在这个地方？当然他也没有预估到上海市民有这么大的一个热情啊。依然是要排队入场，2000人，我不知道我们现在是排在第几。这条路上的警力交警明显比平时要多。我上次来办卡的时候，几乎没看到警察，没看到交警。如此繁忙的一条街道 ，COSTCO 设在这里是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，好像不给劲哎。距离还有300米，从上次办卡的时候，我们就是从这个口子进去的。现在他可能是规定我们统一从租界路进去吧。很多人在门口，在这个路口进行维持，这是一个出口，大概是一个。维持交通的人还是很多。门口这个是警察和保安。COSTCO的保安，
从我的右边就是 COSTCO 的一个场地看，它的地面的一个停车好像还没有停满，楼层不知道怎么样。从这个旁边的提示牌看，卖场路口就是刚才我们那个看到很多保安把守那个路口，那么就是说现在我们被引导就是停车可能会是停在其他的一个地方，有可能啊，然后步行进卖场。还是可以进到这个场地的，停车场的。
楼顶停车场。不好吃，出口吃的东西。轮胎啊，一个特惠价格。免费充气，开呀。已经有很多人购物完成了啊。哎呀，还有这么多人排队，大家看着入场的还有这么多排队。你去排队啊。还有这么多人排队，不知道还能不能入场。限2000人的话，这个队伍已经有排队已经排到这么厚了。我们是10:35来排队的，现在已经快过5分钟了，还没有进到场地内。我们看排队大概排多长时间。
算是进入了卖场，然后现在的时间是11点过9分，我们从10:35开始排队排起，我们看着对面购物的人回来，大部分就是日用品啊，还有买机油的。算是进入了到卖场，你在门口的是冰箱之类的，然后是当心，还可以坐进去啊。啊，这个是珠宝啊，然后还有手表。这个就是包，意大利的包。三星冰箱，好洗衣机，大进空调。这个是电视，下部电视。
大蒜600克，明显价钱600克，12块钱一件，12块钱一件，说的是也不贵。大蒜600克是13块钱，600克。生姜，生姜是一公斤18.9块。洋葱，2.5千克是18.9块。这么大一个，看上去还不错。有机木瓜32.9块2公斤。橙子100多。
这冷藏的冷藏室，哇，好冷啊，这里好冷啊，赶紧穿着衣服呀。啊，这是冷藏蔬菜的一个空间，里面很冷。奶白菜600克，12块钱，要一个吧。对不对？啊？今天也很漂亮，可能抓一点蔬菜。茄子19块一公斤，玉米4.9块是1.5公斤。都是大件的，按公斤卖的。胡萝卜，有机的，一公斤是29.9块。秋葵，有机的秋葵是19.9块。美国草莓，454克。119块钱。房子很冷，面包要吧。拿个面包。面包。36个，24块钱，25块钱。寿司99.9块，20斤。寿司。才卖两。今天四个都是。哎呀，太火了。哎呀，他们家的海鲜啊。鱼。金目鲈鱼。109.9块一公斤，黄鱼是199.9块一公斤，来自于浙江的舟山小黄鱼。头，日本的，这是牛。这鱼的一个脂肪599，蓝鲳鱼，日本的鲳鱼339.9。鱿鱼，正经鱿鱼。56块钱一公斤，一公斤重。和牛脏骨牛排449.9公斤，400多一公斤。牛排
每个人还是免说的。车挤车，完全移不动。看不看车啊？猪夹肉是58.9一公斤，按公斤称。猪肉是，按公斤称。猪棒棒腿也是59.9一公斤，价格还是可以。猪肋排长方形的是69.9一公斤，这个就是五花肉了。五花肉是49.9一公斤，还是按公斤算。台湾口音，这里的营业员是台湾口音，也证实了是台湾调过来的。台湾调过来的，要先去看一下。好吃的，带皮鸡腿，肉是29.9一公斤。和鸡腿呀，和鸡腿。鸡大鸡大叔，鸡大叔。牛肉肉烤肉片129.9公斤啊，它是后面都有一个九啊。牛肉糜88%的净肉率。89.9，价格还是可以。澳大利亚54.9，牛肉块，牛腱肉，这个牛腱肉是82.9一公斤，澳大利亚的。这个是牛肉块，89.9一公斤。啊，这个牛的品种分得很细很细，拿一个吧。这是猪牛的皮啊。好期待的。你们吃点东西吗？饿了。八罐的啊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冰淇淋还是什么？这是那个发酵乳。好，发酵乳。啊。我们的产品是在这里面的，我们的包装是这种包装的。啊。啊，太棒了。啊，看到了魔爪和红牛啊，还有加德勒。价格的话是一箱是99.9，100块钱了，就是那个红牛是269.9，加德勒是92.9。哎，红牛的价格要贵嘛？这是完全进口的吧？那个魔爪是上海产的，所以它的价格上还有一点不同。
这个是纸尿裤吗？啊、哦，是纸尿裤。买这条不是吗？多少钱？399一箱。你不要站这里，很冷啊！我受不了。也是冷藏，冷藏，冷藏间。味全的高品质的一个冷藏牛卤，这个53.9块。鸡蛋20块钱。30枚，500克。大家还在看这个价值。这是饮料。咱们饮料设计是在这种设计，碳烤鸡，鸡串62.9块。原鸡未烤，会员来这边，我们继续，不要逛。运动裤一条139.9，越南产的，就是那种凉爽的了。那这个衣服的价格的话，我觉得并不是很便宜。不过它都是一些品牌。
打打了门。899块钱，五盒。鲜花。
这个就是珍宝蟹。这个就是冰冻虾子。美孚一号零到二十的一个，一升有六瓶，是整个价格是809.9元，就这种，一箱有六瓶，800多。美孚一号5W30全合成的是899.9元，美霸就是雨刮刷，这应该是千斤顶吧。这个是应该吸尘器，小店，玻璃水，谢谢啊。先不好意思，我们就不能拍照。办卡的人还是很多啊。现在办卡就299，之前办卡26号之前办卡是199，就100多贵了一点。下雨了，我们要到顶层去。顶层，
这就是我们今天在 COSTCO 买的一些东西吧，简单的买一点，没有多买。整个人气还是很旺的，即使下雨，还是有不少的市民赶过来。近点了。继续上，还在上楼。爸爸，排队的人不多了。哎，你说。可以，我在车上吃一个面包。可以吃几个都可以，吃十个都可以。哦，对，我们有面包，想起来，我们买了面包。哦，我们可以吃面包，对，还有牛奶，对吧？你可以吃的呀。这里有吃的吗？我看这里有人，是员工，员工通道吧？哦，员工，哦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我知道，这是员工吃饭的地方。你好，谢谢。他在楼上对吧？对，谢谢。对，谢谢。这里。怎么办呢？还有等待入场的车辆正在排队。开斯克附近有很多的国际学校，每天早上以及下午上下课的时候，那么这有不断的校车进出，那么对这条联友路，就是开斯克门口这条路，肯定会造成一定的影响，对交通肯定会有压力的。未来不知道它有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方法去解决。现在路口都是加强警力，前面也是一个校车。看见对旁边那条街，还是排着长队，因为现在限制流量。开业的那天，我们在北迪高架看，这个车都已经排在北迪路那个高架上面。大概也有一公里多了，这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。依然是有排队的，在隔壁那个车道，哇，排的还挺长的。高架上也有。架上我们看到也有在排队的，好，到这里就为止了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拍摄到这里，我们也是终于经等待了两天时间吧，终于进到了开斯克的场地内进行一个观看拍摄，还挺好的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